今天的面呢是国庆面，加了五谷丰登的那个紫薯啊、山药啊、花生啊、板栗啊，还有那个山芋，这样组成的一种五谷丰登的吉祥。今天的做面的心情是完全跟平常是不一样的，跟国家一起同庆的这种乐子，就是说心情特别的激动。今天我们大家坐在这里，共同为我们的祖国母亲来庆祝她的生日，来吃这碗生日面。现在年轻人能够看到，回望历史，看到现在，我们的祖国现在非常的繁荣昌盛，非常的强大。我们作为新一代的年轻人，也要为了祖国今后的进一步的发展，要做出自己更大的努力和贡献。